一人提一个，没有。完蛋了，那个怎么不包都不包？完了，那边，拐角那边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田，现在和田嫂去银行里面取钱，要交那个停车费的。交易正在处理，请稍后，请提取现金。现在钱取好了，再去交停车费，1100，过一下审。交了3个月的停车费，每个月350，这也是最后一次交停车费了。不在楼顶玩了？好像不在了，找了半天你们人不在，我们就跑到楼下，然后发现门是锁了，我们两个在这里热死了，又气。一到家就看这个巴拉巴拉小魔仙。今天考试完了，感觉怎么样？挺好的。挺好的，这么有信心啊！我希望看到你的双百啊！姐姐在画那个阿凡达是吧？没有，她自己随便画画，她要干嘛？那真舒服，真爽，抽烟。唉，回不去了。为什么？明天读书回去不能。现在广州不是越来越松了吗？不会吧，我们是低风险地区的，现在都是低风险了。你问一下家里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中山那个房子明显休息没有？很难租呗。租不出去啊。那都没消息，肯定是没人问津嘛，无人问津。没问那个，问什么？我问他了，他说没人问。没人问？嗯。问都没人问啊？对啊。是价钱太高了吗？就1500吧，你记得是是吧？1600。1600也不高了，难道嫌贵了？问都没人问，怎么会嫌贵呢？那怎么办？你这你不是租不出去了？5.1的时候去放了款，到现在2个月了，到时候回去再租出去怎么办？放空。就放那里。去年我们好像租的时候很快嘛。那个估计是运气，那我很好运气就突然租出去了。毕竟那个小区那么大，房子那么多，那边人又少。也是不能租出去，只放了一家嘛，多放几家就好了。现在关键不能过去啊。我们连中山不能出去。你现在疫情也不要到处做核酸嘛，你要去的话就做核酸。下次过去放1000，看有没有人要。哼，1000块钱这么便宜，你看我们这房子这样子都那么贵，那房子都1000块钱。地段不一样吗？嗯，真的是为了租出去啊，1000块钱就行。想租的时候没人租，不想租出去的时候很快。现在是淡季。租房还有淡季啊？嗯。再等等呗，下次我们过去再多放2家中介吧。嗯，这样吧，再加一句，租房送那个菜园，我们的菜地送给人家。好多人也不愿意种菜，现在太夏天太热了。嗯，那边人都这么。等等，下次我们过去那个菜园，估计都长满了草。那变成啥样？辛辛苦苦半年了。上次去放款就这样子吗？是不是房子送菜地吗？收一点，收一点。关键没人问。